那米饭裹汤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西娃子，又来干饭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虾子，又来干饭了。今天我们要去街上消费一波啊，是吧？对，去买黄金啊，然后就是不是西娃子钱多花不完啊，去买个黄金吊坠啊。因为我外甥过2年就来了，这出生那第一次来我家当舅舅的，肯定要准备一个礼物，是不是？去别人去吧，妈妈，我出生的时候都没给我买。啊，那你问你姑姑啊，你问你姑姑，你说你姑姑为啥不给我买啊？真是的。明明是你不会给我买。小西娃子，干什么？到了。妈妈，你自己先下去买吧。你不去啊？我困了。哎呀，我们一起去走一走嘛。哎呦，哎呀，困了吗？你看他一坐车都睡觉，真的是。不知道是去老凤祥买还是去金六福买呀，好纠结呀。这个是阿克的，这个是工艺的银手镯，搞了一个啊。现在考虑是买这个是买这个，编个绳子都好看了啊。啥时候能戴上这个东西啊？大金戒指，我去，好看吗？我去，这里更大，一个都是6、7千、7、8千，不是1万多吗？等你爸什么时候戴上这个了，就是牛了，知道吧？爸爸，今年的生日礼物就是它了。你要生日礼物要这个啊？嗯。你可拉倒吧，你想把它破产呢？718一克呀。又困了。OK 啊，搞好了，还是挺漂亮的啊。小孩子就要这种卡通的啊。我也拍个照。啊？我也拍个照。哎，你也拍个照。我也要拍。OK。2位小姐姐，买到了啊，总共花了3200多啊。我们不跟别人比啊，这只是我的当舅舅的一点心意啊。一个手镯，一个吊坠啊。小家伙很生气啊，他要买这个东西，买了他就高兴了。现在我们去老赵家啊，我委托我姨父给我宰了2头羊，他有经验嘛，他去挑羊挑得好。然后过2天老赵孙子过生日啊，我们要去那里参加生日宴。来老赵家了啊，你在干嘛？买猪。哦，你买猪啊？我有点抓小猪仔啊，看看。在打猪啊？给我打猪。哦，杀猪是吧？哦，今天你杀猪是吧？哦，打猪的。杀好啊！这过2天这小宝宝要过生日啊。嗨。你好。哎呀，笑，1岁生日是不是？要笑就笑嘛。嗯。时间到了，小猪。哎呀，这个猪好哎，不肥不瘦，条子也好，完美呀！我给它搞毛，今天炒了3个好脆，就是二师兄已经拿捏了，不出去。那个方向盘，你掌握住，我觉得我倒档，这是挂倒档的，我发现。倒车请注意，倒车请注意。好，2块钱，这种毛给它反正。这是宰杀的羊肉啊，看看。可以吧？啊，可以，你挑的肯定行的。土山羊啊，看肉质非常不错的啊。全盘交给我姨父搞的啊，精心挑选，是不是姨父？回家做饭啊，天也快黑了。羊杂啊，给它泡一泡啊，羊肚子、羊肠啊。这是个老客户啊，订的整头的土山羊，肉质非常不错啊。看我这些鸡都要找我要吃的呢，啊！1瓢是不够的啊，要再来1瓢。
收房租啊！哎呀，收房租啦！哎，5个啊不6个啊，6个蛋蛋，走你呀！好嘞，这5个啊，5个啊，6、5、1、11，我真是天才！好嘞。粮食换鸡蛋啊！粮食换鸡蛋，我的天哪！我就干了点活回来，他就把这个买的1斤多都吃完了，我去！你是个人才呀！你真是个人才啊！我真是服了你了啊！你娃还爱吃吗？小家伙吃了面包都吃饱了啊！我就吃个那个猪腰子盖浇饭吧。哎，就我一个人就简简单单吃个猪腰子盖浇饭，也算是补了啊！给它切成片片啊，简简单单搞一个啊！哎，你又要说了，咦，喜欢了，你吃这个有啥用啊？吃了真是的，我就搞不懂了，真是的，我就喜欢吃它不行吗？真是的，难道说吃个东西非要吃它有用吗？真是的，真是奇怪了，真的是。你没老婆，你吃这个有啥用呢？我的妈呀，我真服了，真的是。配菜：大葱、蒜苗、芹菜、青椒啊，就搞几个配菜就行了啊。哎。生姜、大蒜、干辣椒、猪腰子呀，爆炒啊！可惜这火不够啊，火不够大，哎，来一点小盐盐，一点小豆瓣儿，先给它入个底味。咚叮咚叮咚，小生抽、小老抽、小水辣椒，继续爆炒。我就是喜欢吃这种小炒，哎。往上一盖，那都是又香又好吃，再配上这刚出锅的热腾腾的大米饭啊，香！盖在大米饭上面，哎呀，我就喜欢这样吃啊！这我老喜欢吃了。哎呀，掉了个猪腰子去了，被旺财吃了。猪腰子盖浇饭啊，到位的很呐！口号是搞起啊！1、2、3，干饭了，干饭了，干饭人，干饭魂，干饭都是人让人开吃。先来他2个猪腰子啊！猪腰子，吃完后补腰子吗？如此之美味，你管它补不补啊？真是的，你做它好吃就行了，老是在意这个食材的这个功效干嘛？这是。它营养丰富吗？它营养丰富吗？我不管它营养丰富的，我只知道我喜欢吃。它是不是会导致我们身体变差呀？你别管瞎说，一看就是被我识破了，被我识破了，急了。你看，要汤汁，汤汁拌米饭吃也很香的。一看就不香。有点烫啊！你看，看，旺财盯着我是吧？你吃吧。不吃。我才盯着你，你不给他1块？你这样说，对我自己都不够吃呢。对呀，旺财等下有吃的。儿子，你爸爸在这个吃播中也算是很真实的一个了，跟你讲，都是真吃啊。对。你看，那米饭裹汤汁。1个字香，2个字呢？真香。3个字呢？非常香。4个字呢？很香很香。5个字呢？这也太香了。6个字呢？这也太香了吧。7个字呢？这也太香了吧啊！
9个字呢？我爸爸叫我不要跟嫂子玩。刚刚好。饭和菜都要没了。你这哪个先被吃完？菜。来，给，吃吧，吃吧。